羌族是中国的古老民族之一，商朝时居住于甘肃河湟之地，战国时期因为秦穆公霸西戎迫使了羌人的南迁，那么其中一支呢，就进入了今天的四川省西部的岷江流域的河谷地区。到了中原地区秦末汉初的这个时期呢，在今天的川西茂县、汶川、理县、黑水和北川一带的羌族呢，就开始农业的经营，并由此兴起了冉和莽两大部落。当然啊，这和中央王朝并没有什么联系。那么在唐宋时期呢，中央王朝其实也只是在松潘和茂州设立了羁縻州，管理上相对比较松散。元朝时期呢，虽然在此地已经开始了土官制度，但是因俗而治的这个地方政策其实也并未对该地的格局产生太多的影响。但是到了明朝时期呢，由于羌地连接藏地，是明政府对西藏政策的桥头堡，同时呢，羌族地区也是明朝政府获得马匹的一个重要地区。政府要从羌区获得马匹，就得重视羌区。基于以上原因中央王朝开始加强了对羌族的政治控制。明朝廷在羌区开设马市与茶市，设置茶马司管理茶马贸易，并配合相应的军事手段。但是在明王朝兴盛起来的时候，在今天的绵阳北川地区，也就是古时候称百草羌的羌族力量，在经过宋元时期的蛰伏后呢，也开始逐渐壮大，并在明代初期发展到了顶峰。当时百草羌人不但在石泉县一带出没，而且开始频繁出现在松潘东路诸如安县、绵竹、平武、江油和松潘南路的茂州方向一带，劫掠官兵物资和居民财物。这个石泉县也就是现在的四川绵阳市的北川县的旧城。唐贞观8年置石泉县，隶属于茂州。直到民国3年，因为与陕西省的石泉县同名，且彼县设置在先，乃更名为北川县。当时明廷为了阻止羌人袭扰，不得不开始在石泉县及周边的交通要道修筑了一批军事防御设施，驻军把守，但是收效甚微。其实早在明初时，石泉县就已经设置了有2个土司来控制关外上下18寨的百草羌人，最先还是收到一定效果。但是在景泰3年的时候，由于当时松潘提督罗启认为松潘防守薄弱，遂将石泉土兵提取了一部分前去戍守松潘。结果兵力一分散，石泉土司方面连自保都困难了，更不要说出来收拾百草羌人。就这样，随着羌族地区的骚乱日益增加，引起了朝廷的重视。不过呢，当时北方边患未尽，朝廷虽抽调了一部分人马前来镇压，但是去过川西或者北川的朋友，应该都对当地重峦叠嶂的大山有深刻的印象。这里并不适合大规模的排兵布阵和骑兵的冲击，所以明廷虽然屡屡重兵压境，却只能沿着交通要道进军，无法深入百草羌的腹地，也就无法真正解决问题。故而官兵为了防止羌人袭击，只能干一件事，那就是修城。于是1457年，明军在北川增设了镇怡堡，并加固石泉县城关隘，调集茂州卫官兵100，成都后卫官兵300人在此常年驻守。但是羌人活动范围却越来越大，不断向内地深入。1475年的时候，羌人劫掠江油县城，烧杀抢掠一番后，一把火烧了江油县城。事后朝廷和土司不得不再次加修了徐塘堡、大方关等8个城堡进行防御。1478年，当时的四川巡抚张赞鉴于羌人犯边日赤，组织了一次大型军事行动，对临近关隘的羌寨来了一次大清扫。这次行动总算有了一定效果，在驱逐羌人后，占据了部分险要隘口，并加强了防御工事。特别是当时所修建的坝堤堡，驻防了600官兵，对于阻碍青片河流域及茂州羌人的进攻起了很大的作用。到了正德嘉靖年间的时候，
随着北方日益稳固，朝廷终于腾出手来，要彻底解决西南边疆的问题了。在这一期间的战争呢，一定要提到一个人，那就是和亲。在平定嘉靖年间的羌族动乱中，他起到了非常重要的作用。和亲，成都卫人，从小有志操，习武士。正德年间，和亲为指挥佥事，后因才能出众，擢升为军连守备。曾跟随巡抚盛迎期斩杀叛贼谢文、李文义，在松潘极具威慑力。1517年，羌族数千人攻打坝底堡，和亲率军抵御，羌族军队顶着木质大箱子躲避箭矢，然后在木箱下疯狂对着城墙挖呀挖呀挖。眼看就要将城墙挖塌时，和亲急忙命令士兵举起大石臼从城墙上往下砸。羌人木箱子被砸坏，人也被砸死，方才制止住挖掘行动。此次作战中，和亲面中流溅，血流如注，仍坚持指挥战斗，大大鼓舞了守城官兵的士气。1519年的时候，因百草羌人多次袭击坝底堡，和亲率所部官兵和临时招募来的村民组成了一支800多人的精锐队伍，主动出击，一路追杀，边杀边烧毁沿途碉寨，并斩杀80多人，追击到走马岭方才退兵。1532年，和亲已经升为了副总兵，坐镇松潘。这一年，他又参与了都御史宋仓率军进行的军事行动。在这些战斗中，和亲开始积累了丰富的山地战经验，并对羌地特别是北川一带的地形已经是非常了解了。这一仗明军打得不错，百草羌被暂时打服了，逃回去后很长一段时间不敢犯边。其实在嘉靖年间，明朝廷军事实力和前期相比已经大不如前，但是嘉靖帝对恢复洪武时期的荣光却非常执着。当时在羌族地区，这个政策就表现出了对待羌族更为强硬的态度，而羌族也不惯着他，叛乱反弹频繁，双方冲突再次增加。时间到了嘉靖22年，也就是公元1543年，百草羌部落酋长干脆也称了帝，举起大旗开始兴兵搞事情了。在接下来的3年时间，百草羌人不断攻打明朝廷设置的各个军事堡垒，边境居民苦不堪言，军民伤谷遇害者数以千计。这就是历史上著名的百草番乱。羌乱如此频繁，那当年的功臣和亲去哪里了呢？这事还是有点意思。在嘉靖23年1544年的时候，北方蒙古人自万全右卫毁边墙，入侵略魏州，直抵完县。京师告急戒严，朝廷调和亲北上进京，结果和亲不想去，声称自己有病。嘉靖很生气，当即下了令，将其降职并调回了兵部听命。和亲这下也傻眼了，只得屁颠屁颠地跑到北京去听命去了，得了个任务，去驻防卢沟桥。刚才我们上面就说了，和亲去了北京后开始，羌族地区叛乱就愈演愈烈。这场空前的大动乱持续时间长达4年之久，导致了一大批明朝守将阵亡。松潘副总兵高刚凤也因此被弹劾革职。高刚凤这一走，就更没有可以用的人了。四川巡抚王大用、张时彻等人不得不冒着很大的风险给嘉靖上书，声称羌族人就任和亲，北方没有一个和亲无足轻重，但是四川没有。他如今是万万不可希望，赶紧调和亲回四川来收拾残局。此时兵部尚书陆营也考虑到目前四川缺乏了解羌地的良将，于是也极力向嘉靖劝说，让和亲回蜀平定藩乱。于是嘉靖也不好再说什么了，那和亲就回去吧。1546年春，和亲结束了他在北京无所事事的生活，回到了四川。刚一回四川，和亲就表现出了很高的军事素养和对全局的把握能力。大家都在拭目以待和亲如何平息藩乱时，和亲却没有选择马上出击，而是选择做详细的战前准备。他首先选择的不是立即招兵买马，而是裁军精简士卒。他的理由也很充分，
我们今后要战斗的地方大多是些羊肠小道，官兵人再多，队形展不开，一切都是徒劳。我现在要的是精兵强将。四川巡抚王大用问他，那你要多少人合适？何清答道，9000足矣。王大用又问何清何时出兵。何清分析如今的季节后说，现在不是出兵时间。你想，现在是夏天，河水都已经上涨，羌族人也都躲进深山里面了，他们现在不好出山，当然我们也很难进军，我看秋收后再定作战时间比较合适。我们现在要做的事情就是赶紧把在战火中被毁掉的平帆堡这个战略高地重新迁出数里后重建，这是扼守百草河的交通要道，对于防御百草枪非常重要，3个月内必须要搞定。嘉靖26年1547年，按着原计划准备的官兵开始秘密集结，但是王大用还是有点怕何清是嘴炮，9000还是太少了，于是又多给了4000人马。明军到达后，何清就将人马按预定计划分驻于石泉、坝底和龙州3处，主力于石泉和坝底驻扎1万人，然后又于龙州驻防了3000人。其中驻防石泉的6000人又是何清选定的最精锐部队，但是就算是精锐，马上要决战了，有些将领，特别是最近几年被羌族人打得有点怂了的人，还是非常担心，私底下都在议论，马上要进攻的百草番人的地盘都是些悬崖峭壁、沟壑密林。你知道什么叫一夫当关，万夫莫开吧？那地方只要几个人守住一个隘口，在上面扔石头放箭，你只要没长翅膀，到头来绝对会被砸到悬崖下去，那可是粉身碎骨，捡都捡不回尸体呀。也有人抱怨说，以前打仗把敌人打服了就行了，你深入百草枪腹地，那不就是去闯龙潭虎穴吗？这事儿太危险了。虽然官兵中充满了这样那样的恐战情绪，但是何清还是信心满满。12月庚寅，参加部队分3路悄然出发，向预定目的地进发。在后来的史料中记载了这次大战明军出动的人数是37000人，这个其实是不准确的，实际上这里面还统计了周边地区堵截羌人退路以及运送粮草的机动部队和后勤保障部队。虽然说这次军事行动的目标很明确，就是百草羌的上下18寨，但是何清却选择从3条路线进军，原因是何清对北川地形相当熟悉。分兵的原因主要在于战斗打响之后如何堵截敌人的退路。本次担任主攻的是从石泉出发的中路军，从石泉出发后即沿着百草河上行，出永平堡后自开平往小坝。到达小坝后就会出现2个选择，一是继续逆白水河上行，但是因为百草河沿岸山势陡峭，容易中伏击；另一条路就是从走马岭翻山而过。而羌人自然也知道走马岭很可能会是明军的主攻方向，因此也在此地集结了重兵把守。当明军顺利地打到小坝后，很快就开始向走马岭发起了进攻。正如那些当时恐战的官兵所描述的那样，羌人占据了有利的地形，用滚石雷木招呼明军，明军被压制于狭窄的山道上，根本无法动弹，不断有人中箭中飞石而被打下山去。就这样，双方在走马岭厮杀了足足8天，明军未能前进分毫，士气大受影响。时间来到了第9天，这天天气突然发生了变化，山上雾气腾腾，将整座山都笼罩在了白茫茫的雾霭之中。何清大喜，立即组织起了一支100余人的敢死队，命令他们在浓雾的掩护下背负绳索，由悬崖上攀援而上，然后伺机放下绳索，带大军攀援登上左马岭。为了防止发出声音，以免羌人发现，何清还让每个士兵都在口中含煤1块。准备妥当之后，这支特种部队随即在浓雾中找到了适合攀援的地方，很幸运地从一处悬崖上登上了走马岭。
随即，一根根绳索从走马岭上放了下来。何清不敢耽搁片刻，立即命令大军出发。这次羌人做梦也没想到明军怎么出现在了走马岭上，惊慌失措之下，顿时阵脚大乱。明军乘势猛攻，羌人被打得完全找不着北，只得向山下逃窜。明军正欲追杀，谁料这时突然云开雾散，何清立即下令停止追击，准备防守。果不其然，羌人也知道失去走马岭就意味着无险可守，于是想趁着明军立足未稳，将明军驱赶下山，随即便组织起了所有力量，对走马岭发起了强烈的反攻。还好何清意识到了这点，已经派出一部分人据守隘口，一部分人修筑营垒巩固阵地。何清更是亲自击鼓助威。明军人数虽然少于羌人，但是毕竟都是何清选出来的精锐。更因为如今攻上走马岭后改为了凭险据守，士气大振，故而人人奋勇杀敌，双方一直激战至中午，羌人逐渐无法支撑，不得不暂时后退。但是不久后，羌人又再次来攻，战场上箭矢如雨，双方喊杀声不绝于耳。明军依靠着有利地形加上强弓硬弩，羌人在组织了数次进攻后，还是没有拿下走马岭。这场血战一直持续到了次日的凌晨，羌人终于力不能支，暂时放弃了进攻。而就在这时，明军另外2路人马也突破了关隘，游击将军龚瑞所率领的坝地兵4000人，以及游击将军曹可辛和参将李继武率领的3000龙州兵相继抵达战场。随即，一场歼灭战在走马岭下展开，羌人士气已失，纷纷向老巢百草坝方向逃窜。百草坝地势平缓，利于明军展开队形。走马岭之战的胜利其实已经意味着战争的天平倒向了明军一方。随后，明军利用战场上投降的羌人作为向导，向羌人发起了最后的总攻。不久，百草坝被明军攻克，战争以明军完胜而结束。这场战役，明军共攻占羌寨47处，毁掉碉楼4870余座，缴获牛马、兵器和储积各以万计。在杀敌方面，除了坠崖和被火攻烧死者无法统计外，斩首敌人就达1000多人。主要的叛乱分子李宝、黑煞、白石、撒哈登尽数被活捉，所有的防御工事和战斗堡垒被夷为平地。战斗结束后，很多人都准备要大肆斩杀俘虏，但是此时很快被何清和巡抚张时彻等制止。张时彻首先考虑到的就是，就算你杀进百草坝，百草坝以外还有羌人，那官兵不得不继续往更远的深山之中征战，还不如留下百草坝以作藩篱。有了这道缓冲，对内地更为有利。所以战后明军对于愿意归附的大多数羌人没有展开大屠杀，而只是将几名主要叛乱者处死。但是经此一战，百草羌从此由强大走向了衰落，再亦无力对抗中央王朝，百草河流域再无战事发生。最后，我们来总结一下。其实明朝廷对川西羌族的管理应该说还是比较有成效的。由于早期的羌人在生活生产方式比较原始的情况下，时常劫掠汉区，导致了地方管理的困扰。宋元时期的放任和疏松管理让羌族势力发展迅速。而到了明朝，因为了处理西藏关系，以及要从西藏购买大量马匹来应对北方蒙古人的威胁，于是开始在与藏区毗邻的羌族地区加强了管理深度，派遣了官员进行实际治理。而在此时，由于百草羌势力也逐渐增大，而明朝廷嘉靖皇帝对羌人的骚扰行为又几乎零容忍，所以这场战争几乎是不可避免的。而经过这一场战争，也成了北川地区少数民族历史的转折点，人民逐渐变易翻姓，从西汉夷。长时期的和平也带来了民族间的自然交流。这场战争给汉羌人民都带来了很大的灾难，
但是此后的和平环境也促进了北川地区生产的发展，其正面作用也是值得肯定的。